我们来旅游，上上下下来回东西买好，你西风下不来，让我们走到北风，北风花了2个多小时走到北风，又排队排到轮了2点半，是因为你们下来我到不了，我现在来退票，这是2家公司不能退，不用到里面，我们站已经站了4、5个小时了。那是不是都是你们华山卖出来的？不是为了30块钱的问题，我不是钱的问题，不是这种道理的。我们酒店都订了，结果呢上去了下不来了，没有一个人出来给我们解释这个问题，对不对？完了下来以后碰到你们这个情况，完了你们告诉我，哎，处理不了。你说理不理解我们的心情啊？没说对了，这个给你协调处理。天几点了？凌晨几点了？我们还有小孩等着呢，我们也是走了3、4个小时的山路呢。啊，我们是来旅游的，我花了钱的，你得支持的。我什么意思跟我说这个话？你们也到2点半，你到2点半也到的，你到2点半，说都别跟我说，到2点半。那边有个，好像我听拿那个，说是机票耽误了有个2000多的机票，因为这个延迟来了，人家飞机没赶上，说咋办呢？他们那边刚才围的一堆人，他们不管，就他们团，他说他们光负责这种治安。光执勤，其他啥都不管。我说那你最起码你找个那管事的人出来说话，我们这。